设计专题研究，所以它的主题就是参数式的设计。那它是一个专题的研究，所以比较倾向希望是比较高年级或者是在设计学校已经有学了若干年。那从我的经验来说的话，这是我第一个在事务所的案子，在樟树事务所，在东海。那这我记录了一年以来，从左边到右边，他花了1年的时间，从很单纯像 diagram 的图发展到最后的施工图。那这个是他最后的施工图的平面图。那这个当然它并不是用参数式的界面或软体，不过这里面其实包含了参数式的思维，所以在当初的门下学设计其实是非常逻辑、非常有参数化的。虽然这个软体或者是界面并不是参数式的软体，这是他后来的成果。那第二个 project 也是在樟树事务所，是东海的管理学院。第三个 project 我在跟杨家凯在他那边工作，那我完成了这个原制气管。那后来我到英国，之后在扎哈迪事务所所负责的案子这个没有盖。那这个是刚刚的那个 project 委托德国的一个大学，是一个外包的顾问，所以在这个 project 里面，我经验过这个所谓的 rationalization 的实际的工作，所以这里面有一个参数化的逻辑，就是比较贵，是看起来比较好，对比于比较便宜，可是看起来比较 pixelized 的一个一个的。那所以这个是我过去的经历。那接下来这个课程会是先教跟学，所以我们会采用一种分享式的教学法。一开始我会先教你我会的，那接下来我会要求修课的同学在利用你所有可得的资源去教我以及其他的同学我们上课没有教到的，所以是一个交换式的分享式的教育学。那以下的这些就是我会教给你的，所以我们会在课程的大概前1/3来上完这些这里面的这个图上面所看到的。那我们的软体会主要是 focus 在 Grasshopper 以及 Grasshopper 的外挂。所以当然 Rhino 是基本。所以以上你看到就是我们会学的。这个是 Grasshopper 的外挂，叫做 Weaverbird， 所以我们也会接触到 Weaverbird， 是从一个 Polygon 到一个Subdivision Service。那另外我们也会上到坎格鲁袋鼠，所以它可以模拟材料性质跟重力等等。那这也是坎格鲁里面的它一个从局上去布点，然后自己去以回归的方式找到这个点之间的相互平衡状态，来找到那个最适合的那个 location， 这个跟 panel 有关。这个是Rhino 的 panel， 然后透过一个控制点，然后把那个 panel 拉起来，模拟它被拉起来的状态，有点像那个小七的便当袋。那这个课程之前我曾经试过一次，那因为我们最后的成果是要把学会的这个技术进行一个专题研究。所以不是学了技术就结束，你必须要找到一个特定的问题，然后发展出一套技术，那利用这套技术去解决它。所以这个课程之前所得到的结果，有一些可能是透过 3D printing， 其中有一组比较实际的是它发展出一个有弹性的乐高，那就是利用 3D printing， 然后它去测试那个材质它本身的材料特性，然后去知道这个是多少弹性的事情，然后发展出一个自制的乐高。那另外我们也可能最后是 fabrication，
这样子。好，那这个技术在比较实际层面的，我曾经协助过建国工程，它是卫武营文化中心的承包厂商。那我协助的是营造这边，替他们进行营造过程之中的几何优化。这个是发展过程中的一些成果，所以这个也会在我们的纳入我们的这个课程的学习当中。简单说明一下一件事件，比如说像这一个是在做这个工程，它其实发展过2个阶段，一个是发钢构包，一个是发 RC 包。那钢构就是国内最大的那个纯元营造，那 RC 就是建国自己做。那这2个的模型不一样，就是钢构包先行，然后之后设计方修改了一点点模型，就只有调动一点点而已。可是这2个模型最后在营造厂手里变成是这样子的状态，所以我协助他们来处理这个状态。因此有2个既有的，然后我们发展出一个新的 surface 来处理，来使得这个它的2个模型不一致之处得到一个最后的可以合在一起的状态。所以我们会透过这个软体来做分析，告诉你资讯，透过颜色来让你知道什么在上面，什么在下面。然后我们最后有一个最后的需要达到它最后通通都形成一个 OK 的颜色。或者是这是卫武营的那个榕树广场，它的泄水坡度。因为营造厂所面对的条件会比起设计要来的更复杂，所以他们需要去针对设计里面还没有触碰到的那些条件，再进行优化设计。所以泄水坡度是其中一个。那这个也是卫武营里面有去参观的同学有看到有一个悬吊在一个音乐厅的一个可以上下的一个球形的一个反射罩。那这个就是那个反射罩。那营造厂它要发给一个反射罩的小的板片，以及那个更小的板片的一个厂商。那这个厂商回报说，这每一个小的都是特制的，所以要很贵。所以建国工程就问我说，此话是否当真？我就把这个进行测试，是否这个球形的反射罩可以被一个标准化单元所完整覆盖。那最后就测试出来说，答案是的。那差别是说，必须要在那个接缝处必须要有一个差异化的 gap。那就把这个模型交给建国，后来就没有再来烦我。意思大概就是可以。好，那这是学生的作品。之前有学生把这个自己写出一个这个板片跟它旁边相互衔接的一个卡榫小装置，或者是这个有一个镜图，那利用这个软体来把太阳能板在一个曲面上面进行铺排。那这个太阳能板的大小是均值一致，那如何铺排在一个曲面上面？那这是之前的一个镜图，用这个软体来写这里面的一个 installation。这个课程期望的是，一开始大家是初学者，所以接受不会软体的同学，但是希望是你设计大概已经有触碰一段时间了。那初学者是说，对于这套软体这个技术是初学者，所以初学者可以。那希望最后你会变成使用者，然后更进阶的是你会变成专家或者是专业级的玩家。那我个人的经验是，从我从事教职以来，大概我遇过的学生有总计大概是300-400位，关于这套技术。
最后得我真传者不超过2只手指头，2只手的手指头。比较严格的讲，大概是1只手。所以希望透过一个比较专题式的 seminar 式的，可以帮助大家不是只是一个体验过的一个状态，希望你真的可以让这套技术帮助你，或者是你把它当作是一个进行研发的一个主要界面。这个课程的主轴就是再重复一下，第一个是它的重点在于参数式的界面与思维。第二个，我们上课的方式在初期大概是前1/4，我们会需要有一些周末来做工作，这样会使得那个前面的教会比较有效率，然后在后半段70%、80%的时间是来进行个人的专题研究。那第三就是专题研究跟研发。那最后这个括号里面，我想说的是说，在这个年代学，不管是建筑或者学设计，我们其实受到很多的干扰。譬如说，学生恐怕在大学一定要得上过 Grasshopper， 不然你可能会觉得好像掉了一个什么东西，然后你可能一定要弄一下3D 软体，或者是 NURBS 软体，或者是 3D printing、laser cutting， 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很多状态它已经形成了对学生学设计或学建筑的干扰。我讲这个话是 OK 的，如果不玩这个人来讲这个，就会觉得他们敌视这些技术。但是我觉得我讲是 OK 的，因为反正这些我都碰过，我也教学员做这些。那我只要提醒大家说，在这些干扰之下，你必须要很清楚的知道你到底是在学设计或建筑，还是你是在这个跟随着一个潮流，然后因为别人这样子，所以你就这样，所以这你要自己去分辨清楚。除了我刚刚所说的这个干扰，还再加上譬如说文创，比如说创意产业，这个其实都必须要自己在这个潮流里面很清楚的去抓到你自己的立足点。所以我说的这个括号里面，就是除了我们要不是只是说它，因为我知道有很多人其实只能说它，不是只能说它，我们还要 make it possible。那除了 make it possible 之外，我更希望大家是可以 make it work。所以很多人说我要创造一个什么，然后它能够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可是其实那个能够怎么样，都只是存在在这个词汇上面，它其实不能怎么样。所以那个我是希望大家最后能够做到要 make it work。以上，你们是否有问题？ OK， 谢谢何正涵老师。有同学有问题？如果请周末的那个工作坊内容，或者说那个就是上工作坊的预知。我们在明天的晚上，对，这个课程特色有一项没介绍到，我们开在晚上，就是比较夜深人静的时候比较少干扰。因为呢，上一年我有一个课在上午10点，10到13，结果有一个学员就说太早，蛮令我惊讶的。后来我就问了我们创所所长刘玉东，我跟他说，这个学员耐啊，然后他就开导我，他说，你遇到这个问题很简单嘛，你就把它开到晚上就好啦。所以这个时候这个课会在晚上。那晚上到几点就看情况，就是基本上是6点开始，然后3个小时到9点。那9点就看大家体力会到几点。这个是 regular 的周2晚上。周2没问题。周末的话，周末的时间我们大概会挑3到4个周末，礼拜天或礼拜六。那我们明天晚上的第一次上课会讨论这个事情。周2就是明天的6点，请来讨论。还有问题吗？
我们这2年也很谢谢郑焕老师，因为郑焕老师启动了周末的 workshop， 因为他就不完全并在我们 regular 课里面，也会找非常多比较属于技术的指导的 tutor 来做集中性的训练。所以周末是不是一定要修课的人才能？还是开放旁听？所以有兴趣的人周末也可以一起来听这个课。但是我蛮讨厌有人那个学了半招，然后就谎称他是专业玩家。